你那鼓啊，白仿啊，壮观啊！你会不会打呀？我就爱这么打，看不惯坏人啊！这九零后那么狂吗？九零后啊，你这找的啥人啊？啊，喝大酒的喝大酒，面壁的面壁，未成年的未成年，还有个脑血栓，指这帮不正常的人过来拯救大吉他，你是不是玩呢？ 正常人谁跟你组乐队啊？我咋的啊？你咋的嘛？大舌头狼藉还让你当主唱？排练。我唱歌不大舌头狼藉就行了呗。咱们第一次彩排肯定会遇到很多的问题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呢先即兴的排练一小段啊，让问题乖乖的浮出水面。炸药，你先随便打一个，好吧？ 太业余了，这动词大词都打不明白，这不会呀、啊，这个。